2021年，中国住建部曾报出一组数据，全国已有近6亿栋房屋。这个数字极大地震撼了社会各界。原来中国的鬼城之多，房产过剩之严重，已经严重到了这种地步。然而更让人啧舌的是，在一些县城里，10万人口竟然对应着100万人可以居住的房屋数量。这就是北京一位网友近日披露的一个故事。他的一位发小去年在老家一个10万人县城，花了100万人民币买了2套170多平米的新房，每套约50万元。这还只是其中一个小区，那个县城有100多个类似的商品房小区。也就是说，一个不足10万人的县城，建造了能容纳100万人居住的房屋。更加荒谬的是，这个县城没有任何像样的产业，就是服务业也极其落后，连个像样的饭店和超市都没有。所以那些商品房基本都是空置，即使以很低的价格和租金也租售不出去。可想而知，这些商品房的投资回报期要多久，并且房价还在持续下滑。网友预测，如果以目前下降速度，5年后这些房子的价格将跌至1000元1平米，也就是一个170平米的房子只值17万元。与此同时，网友表示，在北京时为了买房辛苦还贷，每天加班拼命挣钱，生活中也节衣缩食。这和老家房子跌到只值17万形成了鲜明对比。那么，中国房子到底已建有多少？上述住建部的数据是否准确可信？专家表示，6亿栋这一数据并不能完全代表中国现有房屋的总数。但是无可否认，中国的房地产严重过剩，鬼城成片，这已经是不争的事实。社会各界对此也极为关注。面对房地产严重过剩的状态，迎接2024年春节，中国楼市表现却十分惨淡。重点是城市的新房在新年假期的日均成交量较上年同期暴跌了 14%。中指研究院公布的25个大中城市的数据也显示，新房日均成交面积同比大幅下滑了20%几。更为严重的是，克尔瑞调查的44个热点城市在新年假期1周的新房成交面积，与去年同期相比狂跌了 40%， 与2022年同期相比更是腰斩，跌幅高达 82%。房企也普遍停止了新房推盘，转为促销消化存货。但新年2周新增供应量还是比去年同期减少了 11%， 市场行情依然惨淡。当前形势下，上海房地产业已是危在旦夕，遍地狼藉。1月份的数据令人堪忧，成交量、成交金额双双暴跌超过50%，这一惨状似乎预示着房地产业已经游戏结束。稍有远见的资本早在去年便选择了战略撤退，而那些自认铁树开花的投资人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千亿资产化为乌有。就在楼市濒临崩塌之际，国有银行英雄救美。面对如此严峻的形势，6大国企银行不惜使出吃奶的劲，全力救市。数据显示，单中国银行一家就推进了550亿元的救援资金，邮储银行也在10个省覆盖救援，融出57亿元。可以说，这6大国企银行毅然决然站出来，无私无畏，以一己之力对抗楼市暴跌的惊涛骇浪。他们似乎成为了这个千疮百孔的楼市唯一的希望。但是，评论人士对国企英雄救美的长期效果并不看好。业内权威人士认为，此次救市就像萝卜坡里的一团芦苇，能救下一时，救不了一世。毕竟，中国房地产业的痼疾是源远流长的，没有根本药方，任何治标不治本的救援都只是杯水车薪。2003年，一位业内人士在上海买入一套房产，价格仅3000元每平米。然而短短3年，这套房价就已涨至9000元每平米。在他最终清仓离场的时候，这套房的总价竟然高达1400万元，6年时间翻了近30倍。他感叹道：“
整个上海2003至2019年的房价就是这样疯狂地从3000元每平米涨到了14万元每平米。在如此高涨幅的刺激下，谁还把房子当成住的地方？人们只想着赚快钱，大肆投机。于是，一波高过一波的房价潮席卷而来。原本3000元一平的房子，最后竟卖到了14万一平，这简直是晴天霹雳！乍一看，巨大的增值令人为之痴狂。但是值得注意的是，在中国，任何房地产都只有短短的70年使用权。以上海为例，第一批楼盘大多卖出于1998年左右，也就是说，这些楼盘的使用年限已经过去20多年，还剩下不到50年。50年，这对一个人的时间还算长，对一栋房子来说却短得可怜。很多业内人士惊呼，中国的房地产泡沫破裂来得太快太突然，比他们预期的都要早上好几年。毕竟按理来说，到了使用年限的终点，约35年的时候，价格可能会出现回调，但是断崖式的暴跌还是让所有人措手不及。究其原因，还是因为中国经济增速放缓， GDP 增幅下行，导致人民日益收入减少，消费意愿降低。在疫情肆虐和经济前景暗淡的大环境下，没有人还有心思有钱去炒房。更何况在股市崩盘、加密货币暴跌的背景下，只剩房地产仍在高位，自然也就成为了资本踊跃倒混的对象。一旦资本离场，老百姓就真正变成了最后也是最大的输家。以前炒上去的高房价，他们以为自己一夜暴富，其实只是资本的一己私利。而真到房价暴跌的时候，他们又无力承担高额的按揭贷款，再也无力置业。如此一来，中国房地产市场的病入膏肓，已经无药可救。面对楼市濒临崩溃的严峻形势，中国决定复辟社会主义住房体制，国家介入收购民营房地产市场上的不良项目，改造为公租房后对民众出租或出售。这被媒体解读为中国重拾社会主义住房观的明证，也是中国政府力图控制民营经济，重新加强国家经济主导地位的重要举措。报道援引相关政策顾问透露，中国目标是在未来5年时间里，将国家建造的公租房和廉租房在中国住房总存量中的比例从 5% 提高到 30%。也就是说，将来每3套房子里就有1套是政府供给和控制的公屋。这样一来，中国房地产市场将重新回到国家主导的计划经济体制。业内评论人士直言，中国经济下行不必然会导致政权垮台，最糟糕的情况就是回到在20世纪上半叶的房产国有化和平均分配，届时银行也不会向老百姓追债。在中国，有房一族其实只占少数，所以这样的政策得到多数没房群众的拥护支持也不足为奇。无论最终结果如何，中国房地产行业的黄金时代已经一去不复返。短短几十年的疯狂膨胀宣告终结，万亿资产面临灰飞烟灭，而故作姿态的国企英雄救美，最后也只是杯水车薪。这场看似壮烈的斗争，注定是螳臂当车，劳神费力。当这场空前绝后的中国楼市狂欢宣告结束之时，等着筋疲力尽的中国人和普通老百姓的，将是漫长的宿命。